那请问一下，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想要开这间店？我是从就是大学的时候第一次接触到吧台里面，对啊，那时候就觉得咖啡很有趣，还有很多的学问，然后之后就在天母的创意市集，就是自己做了行动咖啡，然后很喜欢就是跟客人互动那种感觉，然后甚至做一杯很好的咖啡，然后客人很满意的那种感觉，那是很有成就感的，对啊，然后也在那边做了6年。但始终就是还是会想要有一个固定的店面，就是有一个比较稳定的地方。那你这间店呢，为什么要取名叫做 Not Only Cafe？ 哦，其实Not Only Cafe 有很多的含义。第一个，当然就产品面来讲的话，就是我们除了咖啡之外，也有提供很多不是咖啡的饮品，像奶茶或是果汁类，对啊，甚至还会有啤酒，对啊，然后也会有轻食跟甜点，对啊，就是我们的就是。可以让很多人都喜欢这个地方，对吧？那再来第二个含义是，其实对我来说，我喜欢咖啡的原因，除了那杯咖啡之外，更重要的是，我可以去咖啡馆跟里面的人有互动，我觉得那个是对我来说更胜于那杯咖啡的因素。对，是咖啡馆是有温度的，是有人情味的，对吧？那再来就是这间咖啡馆也有我有跟我的朋友合作，他在里面有一个。首创的工作室，对啊，就是我们让一间咖啡馆，它不只是一个咖啡馆，对，它可以同时也可以圆很多人的梦。那我们今天来的时候啊，其实刚好是店内要开幕前最忙的时候嘛。那到目前为止有没有什么你觉得在店里面是你最满意或者是最特别的部分？哦，其实因为我们这边就是拆掉了人与人之间的城墙的那个隔阂。因为大部分你去咖啡馆，其实大家都会坐高的吧台，对吧？那我们这边全部都是坐跟桌面一样的高度，对吧？有点开放式厨房的概念，那就是希望可以跟来这里的朋友是可以零距离的互动的，对吧？那同时也是让我们自己可以更专注的，就是把东西的品质顾好。好，那请问一下，你有没有想过一下，就是说这边大概10年后会是什么样的情况？10年后，其实应该不用10年后了。我觉得过几个月这边就会，来这里的客人们、朋友们跟这边工作伙伴，大家都会就是像朋友一样，甚至你因为来了这边，可以认识其他新的朋友，对吧？这就是一个很轻松自在的地方。好，那最后还有没有什么想要跟大家说的？那当然就是希望大家都可以常来这个地方玩，因为这里会是一个很。轻松自在的地方，然后因为这一路上就受到很多人的支持与帮忙，那如果你觉得我们咖啡馆能够有什么地方协助到你圆梦实现你的梦想的话，都欢迎就是你跟我们坐起来喝杯咖啡聊聊，对啊，如果是我们能够给的我们都很愿意给，就这样。